今天我们来讲一个魔法的故事。遥远的森林里有一位女巫，她的名字叫米菲，左手拿法杖，右手是魔法，养了只黑猫叫小莫。这一天，森林里来了只蜜蜂，带来了消息说有埋伏。女巫很生气，她一直善良，助人为乐，在每分每秒。回到了木屋，拿出了魔镜，把发生的事都放慢。他这才发现全都是误会，一对老人在回忆浮现，慈祥的婆婆，摘花的爷爷，有毒的魔花散着粉末，父母倒在地，孩子在哭泣，人们说这都是女巫的错。摊开羊皮纸，上有丝线格，上格开始写左弯竖，笔写完中格，再补上一横，咬下唇念出来就是佛。摸针在中格，紧紧按上下，发音的时候要闭唇，先写下一竖，再俩又弯竖，摸写完魔法就生效了。摸偶魔佛啊法，魔法驱除了有毒的花。摸一蜜蜂蜂，蜜蜂带去了真相和药。佛无父，摸无母，昏迷的父母都醒过来。摸一米，佛黑飞，米飞的误会解开了。好了，故事讲完了。